我觉得应该要代表现场所有的朋友感谢你们，因为你们让大家看到了爱情最美好的样子。谢谢你们，把如此平凡的日子过成了幸福的诗篇。还记得在筹备婚礼的时候，给你们两个人发了一个问卷，那上面有一个问题，我说你们觉得幸福是什么？你们两个人答案出奇的一致，幸福不在过去，不在未来，而在当下。眼中景，盘中餐，兄弟，希望你们一起携手，把平凡普通的日子过得有滋有味，过得妙趣横生。我有一个小小的提议，无论您是长辈还是年轻的朋友，咱们一起给小两口送来一份祝福吧，大家一起喊一声新婚快乐，作为我们的礼物送给他们。知道接下来什么环节吧？来邀请所有来宾共同祝愿他们新婚快乐。